完成第九考，开始。玄天功和精神力被压制了，身体无法挣脱。决定一个人能否成神的关键。那是大明。海神第九考到底是什么？危机之下，大明的灵魂在不断消散。难道我离魂骨就是为了抹杀寄生于其中的灵魂？大明为了救小五已经献祭了生命，我绝不能让他的灵魂就此消散。血量低下来，一定有办法的。